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测评一下这本《小小的船》，它是一部现代儿歌的小的集锦，编启吧文化图朱成良等，是由北京联合出版公司出版的。它里面有我特别喜欢的小白兔和小小的船。这两首在之前我给大家推荐过的，小燕子穿花衣那本里面没有提到过，所以我觉得是可以买了那一本之后可以买这一本给小朋友念着听。它一共有20多首现代童谣，大部分其实我并不是特别熟悉，在看这个之前，给大家翻一下这本书。第一个小白兔，插画都画得很可爱，好像每一首歌是不同的人画的。特别喜欢这个小金鱼这首的这个插画，晴子果果，小青蛙，过河谣，雪地里的小画家，我最喜欢的小小的船，两只小象，它颜色特别的鲜艳，所以小朋友应该会很喜欢。蹭鼻头，两只小花狗，24页生肖歌，数鸭子，这个虽然我也很喜欢，但是这个版本好像没有之前看的那个小燕子穿花衣里面的全。给小鸡起名字，这可能就重复让小孩学会说这些数字。这个就感觉有点像原来我们小时候看《脑筋急转弯》了，不知道小朋友还懂不懂？现在这么小的时候，秋风吹，特别的漂亮这本书。唱歌，清楚吗？雨，梅花鹿，不倒翁，翻跟斗。刚刚那个是教小朋友是不是数数了？可能小孩子大一点可能会想学这个。背小猪，比尾巴，野牵牛，摇篮曲。这本看完了，它定价是48元，我觉得是中等价格吧。然后它好像是不是有一个扫码可以听歌的？现在的书好像都会配有这个功能，我还没有听过。如果大家听过，可以写在评论区，你感觉好不好听？怎么样？
就这样，我觉得这个价格来说，这本书就是可以，如果你已经有一本童谣书了，这本可以附加在那个上面。但如果你只要一本童谣书的话，我觉得这本不是必买的。谢谢。